我能定三界生死，却系不上一根红线。神君大人，10万年了，您就没遇见一个心仪的女子？老臣这姻缘簿上3界6道的红线都牵起了，就您这根线，跟铁打似的，死活系不上啊！陆晏慈，陆晏慈，光看姻缘术就能解决问题吗？母后，神君一脉承自混沌，更是9900代单传。你若不娶，神脉到你这一代便彻底断了。更何况天规有载，神君必须历秦劫御神嗣，方能稳固神格，镇守3界。你迟迟不娶，神格已现溃散之兆，你是要看着3界大乱吗？母后，我这次由不得你了，即刻下凡，寻一女子成婚，延续神脉。这次若带不回神妃，你就不必回天庭了。姑娘，这是丐帮，你走错地方了吧？没走错，我来履约，嫁给你们丐帮的人。爹，你们放开我爹！我爹是被冤枉的，他一生清廉，绝不可能贪墨赈灾款。云禾，云华，回去，爹得罪的人太多，没人会来救的。你好好活着，就是爹最大的福气。别磨叽了。爹，你放心，就算上刀山下火海，我也一定要救你。你还有脸在这儿哭？沈家100年的清誉都被你爹给毁了。堂姐，求求你想办法救救我爹，只要能救我爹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什么都行？好啊，那我要你嫁给最脏、最臭、最没用的乞丐。等你嫁给了乞丐，镇山哥哥他就该死心了。姑娘，我们这种人，保不齐那天就死在路边了。你一个世家小姐，为什么要嫁给我们？我为什么？因为她这种下贱胚子，天生就配嫁给乞丐，而且必须是这世上最下贱、最没用、最让人恶心的乞丐。好，沈云禾，这就是我精心给你挑的好相公。这种病殃殃、快要断气的废物，跟你实在是太般配了。这不是沈家2小姐吗？怎么会跟一个乞丐？我听说沈家大小姐承诺，只要沈2小姐嫁给乞丐，就找人把她父亲救出来。名门千金配乞丐，哈哈哈，当真是天下第一大笑话。这不是糟践人吗？你可知道，嫁给一个乞丐意味着什么？从此与荣华无缘，与唾弃为伴。现在后悔，还来得及。今日既已拜过天地，你便是我的夫君，荣辱与共，生死不弃。人间竟有这样的女子。眼下我只有这城隍庙让你容身，连一张喜字都贴不上，实在是委屈你了。夫君便是我的屋檐，有你在侧，风霜不入骨，寒妙亦如春。云禾，你今日不弃我于泥泞，我便以9天为聘，星辰为媒。我所踏足之地，皆是你共享的荣光。你放心，你病弱我也不嫌弃。往后我有1口米粥，便分你半碗。我若得了1颗糖，一定要让你尝到甜。动了，神君的红线系上了，快速速通知神母娘娘。是。少主，神母感应到天地异象，龙凤来朝，命末将率众迎您回去，准备迎亲仪式。去刑部大牢将沈修锦秘密救下，
他是本尊的岳父，不得有误。启禀少主，沈修锦沈大人已经被斩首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回少主，昨日午时，是您成亲前2个时辰，是沈曼的父亲沈承茂亲自监的斩。沈曼，明知道沈修静必死无疑，却还是骗她去破庙，嫁给一个乞丐。沈曼，世间怎么会有你这般阴狠之人？沈曼，你不是答应过我吗？只要我嫁给燕慈，你就放了我爹。为什么骗我？我爹呢？哟，燕慈都叫上了，看来那乞丐很对你的眼啊。你放心，答应你的事儿我肯定办到。来人，把沈大人送出来。沈曼，你出尔反尔！你只说让我帮你放人，又没说让放活的还是死的。本来朝廷给叔叔判的是凌迟，千刀万剐的，多亏我替他求情，才留了个全尸。你也不用谢我，你呀，就守着你的乞丐男人要一辈子的饭吧。燕慈，我没爹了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云禾，你还有我。从今往后，你失去的一切，我纵踏遍黄泉碧柳，也会替你寻回来。云禾，有一件事，我非去不可。我要离开半年，我保证，待我归来之日，定会送给你一个天大的惊喜。沈曼，你们欠云禾的，我都记着。待我回到天庭，诏令地府复活岳父之后，便是你们一家血债血偿之时。神儿，月老方才通过红线查到你在凡间已经有了妻室，我的好儿媳在哪儿呢？怎么没见你带给我看看？儿臣此次回来，一是为我岳父沈修锦申冤，二便是准备迎亲。好，好，好！仙君沈妃应是这3界6道最尊贵的女人，这礼自然是少不得的。这些都是本宫这些年给未过门的儿媳攒下的。这万年金丹一口便可延寿1000年，这琼浆玉液一滴便可长生不老。还有这个，这是当年本宫大婚时戴过的9凤衔珠冠。母后，儿臣在此停留已久，该回去了。你才回来多大一会儿，茶都没喝一口，急什么？师母，您忘了，天上一日，人间1年。此时地上的沈夫人已经等了半年了，而且小仙方才查阅红丝，发现夫人已怀有神脉9900代都没能一遇的神胎双生子。神儿，你娶亲乃是3界头等大事，不可毛躁。来人，传本宫旨意，凡我天界所属，即刻筹备神君大婚。本宫要给凡间那位儿媳一个3界从未有过的盛世婚礼。天庭传来喜讯，神君之妻沈氏竟怀了双生神胎，那可是咱们3界未来的主子啊！都还愣着干什么？开宝库，把压箱底的宝贝全都搬出来！那颗孕育了3万年的镇海神珠给本王带上，还有那方可催生万物的9霄灵土也给备好，派出最精锐的龙卫，随本王即刻启程去人间贺神君大婚。什么？神君要娶亲？夫人是位凡间女子，名叫沈云禾。快，把沈家的名字全部从生死簿上去掉！老大人，地下的人有眼无珠，让您受苦了，您可受了大委屈了。您放心，本王这就亲自带您还阳。磨磨唧唧的，什么时候才能挖够今天的份啊？夫君，已经半年了，你怎么还不回来？鹿茸炖羊鞭，少爷请品尝。尝你个屁！弄不到小妞补了，我朝谁使劲啊？朝你定啊！慢着，这可是我小姨子，也是你配搜身的。
闪开，让我来。你干什么？呸！你个被乞丐睡过的贱人，跟我在这装什么清高？你别告诉我，你还要给那个吃干抹净就把你扔下的臭乞丐守贞节？他才没有扔下我，他只是有事去处理了，他会回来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听听，都听听，一个乞丐能有什么事要去做？沈云河，这种话你也信啊？要不是看在你还有几分姿色，你以为我会管你？我劝你尽早从了我，也好让我一跨双马，享齐人之福。霍少爷，沈姑娘她挖了一天的矿，您就可怜可怜你，算个什么东西？也敢管本少爷的事？来人，给我往死里打！打完了扔到荒郊野外，喂狼！还有人要给他求情吗？站出来！哼，真是欠收拾。沈云河，我实话告诉你，从我看到你的第一眼，我就想睡你。你今天要是从了我，从今往后吃香的喝辣的，穿好的戴贵的，可要是敢说半个不字，小爷我今天就在这儿当着所有人的面把你给办了。放开我！你个畜生！你个畜生！你个畜生！夫君，燕慈，快来救我！你到底去哪儿了？怎么还不回来？不知先生突然造访，所谓何事？夫人，贫道昨夜登坛作法，夜观天象，只见2道紫金之气自9天垂落，笔直落入沈家祖祠，并得谶语一句：紫金双冠沈家祠，一子踏龙来，一女承凤至。神胎落地日，沈家冲天时。先生的意思是说，夫人，此乃神子降世之兆，因沈家即将诞下神子神女。神子？我们沈家现在怀孕的女子就只有我一个，也就是说，我肚子里怀的竟然是神子。那便提前恭喜夫人了，此子降生必将福泽3界，光耀门楣哦。夫人一家怕是要从此扶摇直上了。我就知道我沈曼命格贵不可言。不行，这样天大的喜事，我得赶紧去告诉镇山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你们在干什么？堂姐，你终于来了。你这个贱人，光天化日你竟敢勾引我丈夫，你还要不要脸？我没有，不是的，明明是他想。你还想倒打一耙？你一个乞丐都不要的破鞋，我男人能看得上你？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？就是，夫人，你来的正好。金矿那边抓到这个贱蹄子偷金子，不过逼问他几句，这贱人竟然不知羞耻，就当着我的面脱衣服，想让我饶他一马。你血口喷人，明明是你！什么？你还敢偷金子？来人，把她的衣服扒了，我倒要看看这女人把金子藏在哪儿了。小浪蹄子，平时装的冰清玉洁，骨子里竟然是个贼！放开我！我家夫人看在你同族的份上，让你来矿上做活，你倒好，偷起东家的金子来了，今天非把你扒光了，挂在矿口示众不可！你们别碰我！沈云河，你还说没有？今日本尊以3界为媒，以日月为聘，迎娶神妃入我天庭。出发，随本尊去人间接神妃回宫。这不是我的，当然不是你的，这是我家金矿上的金子。可要是敢说半个不字，小爷我今天就在这儿当着所有人的面
把你给办了。我可怜你死了爹，大发慈悲，施舍你来矿上干活，给你讨一口饭吃。可你这贱蹄子，不知感恩不说，竟然还敢偷我家的东西！你爹沈修锦是个不要脸的贪污犯，贪了赈灾的银子，被朝廷砍了脑袋，死有余辜。你呢，又是个小偷，偷到我沈家的金矿上来了，还真是一个狗窝里生不出两个品种。我爹不是贪污犯，他没有贪污赈灾银两，我也不是小偷。你这张嘴是真硬啊！看来今天不好好教训教训你，你是不知道什么叫做规矩了。嬷嬷，上家棍！沈云河，你也别怪我，我这也是为了你好，免得某天你因为这小偷小摸的，跟你那短命的爹一样掉了脑袋。动手！我没有偷，还真是死鸭子嘴硬。行，我今天倒要看看你能硬到什么时候。不要，求求你别打了，我已经怀孕了。怀孕了？你怀孕了？这是个乞丐的孩子。这样的贱种你也想把他生下来？生下来干什么？学他那乞丐鳖当个小乞丐吗？不，我会养大他的。养大他，这不是浪费粮食吗？这样吧，今天就当我沈曼大发慈悲，替你打掉这孽种，也免得他来到这世上受罪。不用感谢我，谁让我们是姐妹呢？不要，我的孩子，不要，不要！住手！万万不可！先生，您这是何意？她也是你们沈家的女子，她也怀了身孕。那个99000年难育的神子，说不定是在她的肚子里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你肯定是老糊涂了。她肚子里怀的分明就是一个臭乞丐的贱种，而且还是这天底下最下贱、最肮脏的乞丐。那种烂泥里的畜生，怎么可能生出神子？夫人息怒。恕贫道直言，贫道只算出沈家怀孕的女子会诞下神子，但无法确定具体是谁，所以神子也有可能在她肚子里。有可能？好，既然你说有可能，那我今天就让他沈云河彻底断了这个可能。什么？你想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当然是帮你堕胎。你放心，我会给你一个痛快的。堕胎药不保险。什么？你要是敢这么做，我夫君回来绝对饶不了你！你夫君，别说他回不来，就算回来了，一个臭乞丐，难道还能翻了天不成？今天，除非是9重天之上的神君降世，否则谁也救不了你。云河，等着我，我马上就来娶你了。怎么回事？我乃9天神君，心口怎会如此绞痛？难道是云河？沈云河，我今天倒要看看，你肚子里的到底是杂种还是神子？沈曼，你找死！先生，你现在说说，谁肚子里的孩子才是神子呢？当然是夫人您呐！夫人鸿福齐天，神子受上天庇佑。若真有人敢对神子出手，这上天早就降下神罚了。可现在风和日丽，云淡风轻，完全可以确定，他肚子里只是一个杂种，绝非神子。他能有那么好的命？一个下贱胚子而已，就这种货色，也敢和我一起怀孕，还妄图冒充神子，找死！夫人消消气，小心动了胎气。不过
倒是可惜了沈云河这张脸，要是卖到青楼去，估计还能大赚一笔。可惜一个被乞丐碰过的女人，沾了一身穷酸臭气，哪怕再漂亮，青楼里的那些男人，怕是也下不了手。什么？你草菅人命，你就不怕遭天谴吗？天谴？沈云河啊，沈云河，你还不明白吗？从我肚子里怀上沈子的那一刻起，我就是天，天就是我，我为何要自己谴责自己？什么？你们几个还愣着干什么？动手啊！是。我倒要看看，放眼整个三界，谁敢动我的女人？燕慈，你回来了。我回来了，没事了，云河。从现在开始，只要我在，就谁也伤不了你了。云河，是你们伤了云河。都慌什么慌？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那贱人的乞丐男人。你竟然还活着，这是从哪儿偷来的行头？我差点都没认出你来。哦，原来是那穷酸乞丐啊！你这乞丐胆大包天，偷来这一身戏服，就敢假扮神君下凡前来救人，真当我们是那有眼无珠之辈？我再问一遍，是你们伤了云鹤？是又怎样？哼，这贱女人胆敢跟我同时怀孕，还妄图冒充神子，罪该万死！此事你也脱不了干系。今天正好把你们一网打尽。哼，雕虫小技。不是，这什么意思？这臭乞丐给他喂了什么？他以为是什么琼浆玉液吗？我看是什么堕胎药吧。知道这贱种活不久，干脆直接自己动手了。哼，果真是世上最下贱的乞丐，哪怕身披神装，也终究是木猴儿官罢了。对自己的亲生骨肉，竟也下得了手。夫君，对不起，云河，我来晚了。夫君，你怎么走了这么久？云河，你放心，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会让你受苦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臭娘们居然活了！那玩意儿真是琼浆玉露不成？什么琼浆玉露？一个穷酸乞丐上哪儿去弄那等仙家之物？我看啊，不过是恰巧醒了而已。行了行了，慢点。臭乞丐，我们没工夫在这儿看你们的狗屁爱情故事，麻溜的，赶紧滚！我们还要处理这臭娘们的肚子。她的肚子，你可知她肚子里怀的谁的孩子？废话，当然是你这下贱乞丐的贱种了。难不成还跟我肚子里的孩子一样是神子不成？你说你肚子里是神子？不然呢？哼，总不可能是他肚里的吧？沈云河，你爹贪赃枉法，你又自甘堕落嫁给乞丐，你们父女俩真是把我沈家名声毁了个干干净净。现在看在一家人的份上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自己处理掉肚子里的杂种，否则
沈曼，当初我按你要求嫁给夫君，可你却言而无信，没能救下我爹。现如今你还要害我肚子里的孩子，天底下哪有你这么心狠的人！贱人！我在这儿，你还想动他？臭乞丐，你竟然敢碰我！夫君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云禾，一个臭乞丐，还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。你们真该死！哼，我们该死？好啊，你有本事弄死我们！天罚，这是天罚呀！神君老爷息怒，神君老爷饶命啊！是神子，这等异象，一定是神子发怒了。神子，他们夫妻都是凡人，如何诞下神子？哼，这有什么问题？仙人脱胎转世也不是没有先例，更何况寻常孕妇被击飞这么远，就算不死，肚子里的胎儿也保不住了。可沈曼小姐呢，却是没有丝毫反应，这定是神子庇佑。莫非是冥界的手笔，给了沈家所有人不死之身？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对，我肚子里怀着的可是几千年难得一遇的神子，你们这群下贱胚子得罪了我，就是得罪了神子，就等着被天谴，活活劈死吧！娘的好神子，你一定要去年好好教训这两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贱人，把他们劈成肉泥！神子啊，我是你爹！不，你是我爹！不，我的活祖宗！你赶紧降下神罚，好好教训那两个贱人啊！哼哼，降下神罚？你们为了一己私欲，草菅人命，胡作非为，你们凭什么觉得神子会诞生在你们这般恶毒的家庭？混账东西！你们冲撞了神子，马上就要死到临头了，还敢口出狂言，信不？沈夫人，你贵为神子之母，这种小事还是交给老道处理方为稳妥。今日我就替沈子和沈夫人好好教训教训你们这对乞丐贱人。好啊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能怎么教训我。住手！究竟是谁给你们的胆子，让你们敢在神子面前做这种丧尽天良的事？难道云禾已经知道了我的身份，知道他肚子里怀的才是真正的神子？沈曼，你口口声声说你肚子里怀了神子，却在神子面前胡作非为，草菅人命，你就不怕教坏神子，遭了天谴吗？哼！呸！你们还真是会倒打一耙，明明是你们这两个下贱东西冲撞了我肚子里的神子，惹来天地异象，我们不过是替天行法罢了。没错，我们就是替天行道，替神子出气。当真是自作孽不可活！好了，你们也该死了！夫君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的。还真是夫妻情深啊！我这就送你们这对贱命鸳鸯下地狱。还真是夫妻情深啊！我这就送你们这对贱命鸳鸯下地狱。不光是下地狱，我要他们永世不得超生，免得到了阴曹地府，在下边败坏我神子之母的名声。你们和云禾本是一家人，为什么要对他下此狠手？呸！谁跟你们这群下贱坯子是一家人？我沈曼可是未来的神子之母，而你们不过是路边的两条野狗，也想跟我们攀亲戚？沈云禾辱没门庭，罪不容诛。今日我带沈家列祖列宗
将其逐出沈家，就地正法。在场所有人与我共证，送他上路。好，临死之前还想跟我们攀关系套近乎，真是美的你们！先生，快施法，让他们粉身碎骨！夫君小心！糟糕，下凡时走得太急，封印未解，本尊现在体内竟只剩下1/1000的功力。对，劈死他们！劈死他们！哈哈哈哈哈！先生，那个臭乞丐快撑不住了，再来几刀，给我狠狠的劈！今天必须劈死他们！劈得好，先生真是神通广大，法力无边。今天就让这对不知死活的贱骨头在这金矿里神魂俱灭！区2个肉体凡胎，也敢在老道面前逞强，简直是螳臂当车！该死，本尊现在的凡人之躯，竟连自己的女人都护不住。你们要劈就劈我，不要伤害我相公！于和，退后！哼，放心，你们都得死！惊雷，给我落！雷呢？先生，雷怎么可能忽然没有了？难不成这2个下贱胚子是邪祟？什么邪祟？这臭乞丐不知从哪儿学的一点旁门左道的小把戏，在这里装神弄鬼。老道我修的是正统仙术，如果是妖祟撞到老道手里，那就是他倒霉。来人，给老道祭法坛，今天我便请神君正法，当场降妖。臭乞丐，我倒要看看你这乞丐到底还有什么本事！今天我就要用你们这2个贱人的血来迎接我即将降世的神子！下贱的狗东西，法坛已开，今天就是你们的死期！当然，也不是没得商量，只要你们这对狗男女肯跪下来，给曼曼肚子里的神子磕100个响头，兴许大爷我心情好，还能留你们一具全尸。他们冲撞天威，激怒了神子，怎么能饶？就算磕10000个响头，也万死难辞其咎。沈云河，你知道你爹为什么会被下大狱处死吗？因为你就是个天煞孤星，是你命贱克死了他们。如今你还要克死这个臭乞丐和你肚子里的孩子！你胡说！我爹一生清廉为官，明明是受奸人暗中勾结陷害，才导致他蒙冤入狱。那又怎样？依旧改变不了你天煞孤星的事实。哼，老道一开始眼拙，居然会觉得你肚子里怀的是神子。现在看来，你这肚子里怀的分明就是一个命比乞丐还贱的孽障，肯定是上辈子犯了10恶不赦的死罪，今生才会投胎到你这贱人的肚子里来受苦。闭嘴！我的孩子不是乞丐，更不是孽障，他将会是这天底下最幸福的孩子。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我就会用我的命去呵护他。云河，你的意思是，你从来没有觉得这个孩子是你的负担吗？那你也从来没有因为我是一个乞丐而感到羞耻过吗？从未。这是神君的神光，神君执掌3界10万年，
向来泰山崩于前而波澜不惊，今日为何情绪如此剧烈激动？莫非凡间是出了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？一驾有你们护送，本仙先走一步。他踢我了！嘿，真是恶心！死到临头了，居然还在那卿卿我我！今天不管是谁都救不了你们了。此杀阵一起，方圆10里，闲杂人等根本无法踏入半步。你们就等着神魂俱灭吧！今天老道我就要让你们这几个下贱胚子血溅此地，用你们肮脏的鲜血来浇灭神子的怒火！引雷咒起！不好，这股气息是神君发怒了！究竟是谁，竟敢触碰神君的逆鳞？地动了，难道这矿要塌了？肯定是这2个贱人冲撞了神明，激怒了我肚子里的神子！还愣着干什么？施法，快给我劈死他们2个，把这不祥的东西彻底杀死！杀了他们！替天行道！你这个臭乞丐，到底从哪里学到的这种妖术？这不可能！这3界6道、4海8荒，还从未听说过有人能替我行道的。你居然挡住了我的雷击，怎么可能？哼，装神弄鬼，老道我剁了你！不要杀我夫君！要打要杀，就冲我来！对不起，夫君，是我连累了你。云河，原来你当初说的那些生死不弃的话，全是真的。退下！孽障！光天化日之下竟敢动用妖术，真当我们奈何不了你了吗？对，霍少，九霄云台山的白鹤老祖今日已亲临青阳城。他老人家可是活了上千年的半仙，据说曾得神君点化，更是我朝护国老祖。只要他老人家亲临，任何邪祟都将无法遁形。太好了，快去请白鹤仙人！白鹤仙人。多谢神君救命之恩，点化之恩。无妨，相逢便是有缘。本尊在赐你法名白鹤，恰巧凡间朝廷缺一护国神兽，你且前去。1000年之后，本尊准你脱去凡骨，入我天庭，做本尊座下护法先秦。多谢神君再造之恩。白鹤仙人，一只当年被本尊随手救下的残鹤，你们让他来收本尊。大胆！你这不知死活的臭乞丐，居然敢侮辱白鹤老祖！你可知老祖是什么人物？那是受神君点化享9天供奉的真仙人。就是，还你救下白鹤老祖，你把你当成什么了？高高在上的9神真君吗？沈云河，你看看你选的好男人，一个臭乞丐，外加你肚子里那个还没出世就注定是个贱种的小孽纵，你们一家3口可真是天底下最般配的烂货。夫人，我倒是很想看看
乞丐跟贱人生的玩意儿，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怪胎啊？夫君，对不起，我和宝宝看来这辈子缘分太浅，我们只有下辈子再做家人了。不，没有下辈子，我只要这辈子，只要你沈云河，只要我们的孩子。可恶，凡间浊气太重，云河被天雷反复击打，五脏六腑皆已开裂，神魂也开始不稳。随身带的这几滴仙玉已经无用，再这样下去，就算生死簿上没了名字，肉体不保，也很危险。看来，本尊今日必须强行带云河回天庭。站住！现在知道怕了，晚了。我劝你们就此罢手，否则代价你们承受不起。承受不起？哼！你这个下贱的臭乞丐，冲撞了我家神子，又把老子的矿山闹得天翻地覆，现在拍拍屁股就想走。乡亲们，大家都亲眼看见了，就是这个妖孽冲撞了我腹中的神子，才害得上天下刚才那种恐怖的天灾。他这是要把咱们青阳城的百姓全都害死啊！不能让他跑了，这妖怪不死，咱们就都没活路了。对，大家一定要留下他。等白鹤老祖一到，收了这害人的畜生。尔等凡人，当真是愚不可及。莫非是神是妖都分不清楚吗？本仙当是什么邪魔坏道？原来竟是这等耗损寿元、损人利己的下三滥玩意儿！不可能！贫道的噬魂锁阳阵，这阵法困杀过多少邪魔歪道，从未失手，怎么可能会被人从外面破了？是这个臭乞丐，一定是这个他搞的鬼！乡亲们看清楚了吗？他们就是妖怪，正在用法术害人！打死妖怪！云河是你异母同胞的亲妹妹，你如此处处针对她，欲置其于死地，究竟为何？呸！谁跟她是姐妹？我跟她这个扫把星没有半点关系。什么？你什么？难道我说错了吗？你就是个克死爹娘的扫门星，谁碰着你谁倒霉。哼，当初我岳父之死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沈曼，你比谁都清楚。哼，那老棺材郎子贪赃枉法，罪不可赦，差点连累了我们整个沈家，他死的活该。醒了，别废话了，大家一起上！我就不信这么多人还拿不下2个邪祟。罢了罢了，你们当真是冥顽不灵。既然你们不让我走，那本尊也不介意。何方邪祟，竟敢在我所护之地口出狂言！何方邪祟，竟敢在我所护之地口出狂言！哈哈哈哈哈！是白鹤老祖到了！臭乞丐，跑啊！怎么不跑啊？哼，白鹤老祖亲至，小小邪祟自然是上天无路，入地无门。沈云河，你放心，等你死了，你那个小杂种，我会亲手拿去喂狗的。姐姐，我求求你，我给你磕头，你要怎么罚我都行，要我的命我给你便是。但求你放过燕慈，她是无辜的，她什么都不知道。现在知道求饶了，早干什么去了？我今天就要你睁大眼睛看清楚，看清楚你的乞丐夫君是怎么被老祖挫骨扬灰的。没想到这群蠢货竟把白鹤叫来了。白鹤知道神君大人身份，我倒不用着急了。罢了，我便回去禀报神母娘娘，告知娘娘此方之事。没想到这次倒是这白鹤老头出手助我，等回到天庭后，倒是可以考虑赏他个虚职。
沈家沈曼恭迎白鹤老祖法驾，老祖亲临青阳城草木生辉。我等恭迎白鹤老祖法驾，青阳城草木生辉。拜见白鹤老祖，老祖您可算来了！这妖孽仗着邪术在矿山作乱，不仅打伤家丁，还想杀人灭口，请老祖大发慈悲，施法收了这孽障。哦，竟有此事？确有此事。这二人冲撞神子，引得天地异变。刚才矿山地动山摇，碎石乱飞，全是这孽障在施展妖法所为啊！放肆！这矿山之下乃是青阳城命脉所在，他们竟敢在这引动地气，试图摧毁地脉，简直是不知死活！求老祖给小女子主持公道，这妖孽想害死我们母子，害死神子啊！神子，回老祖，小道先前耗费10年手，算出9000年难得一遇的神子即将降生凡间，就在这位沈曼姑娘肚子里。这异象便是神子在降罪那2个贱人呐！本老祖方才确实感应到了神力波动的气息。真是好大的胆子，冒犯神明，冲撞神子，甚至还想引来地动毁我青阳城基业。求白鹤老祖主持公道，杀了这2个妖孽！求老祖主持公道，收了妖怪！好啊，本老祖今日就顺应民意，替天行道，妖孽受死吧！哼，顺应民意啊！看来这老东西还认识本尊。老祖，你还犹豫什么？这个臭乞丐和那个不知廉耻的贱人联手在这矿山上装神弄鬼，不仅冲撞了神子，还想谋财害命，请老祖立刻施法，把这对狗男女打入18层地狱。对，老祖，这种命比草贱的垃圾，活在世上就是浪费空气，快杀了他们，替咱们青章城除害。老祖，难道您认识这个臭乞丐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老祖乃是得道高人，怎么会认识一个小小的乞丐？白鹤，你当真不认识本尊？放肆！你算什么东西，竟然也敢在本老祖面前自称本尊？1000年之后，本尊准你脱去凡骨，入我天庭，做本尊座下护法仙器。多谢神君赐下机缘，小鹤定当潜心修炼，早日修成正果，为神君驱使。抬起头来，小鹤不过一只凡间野鹤，有幸得神君一滴仙露，已是万世修来的造化，怎敢在神君面前放肆？原来如此，他当初连看本尊一眼的胆量都没有，现在当面自然也认不出本尊。本祖看出来了，你这乞丐从哪儿盗来的这一身戏服，竟敢假冒神君下凡，亵渎神灵！老祖说的对，这种贱种胆敢对神明不敬，冲撞神子，干脆把他们2个的衣服扒光，绑在矿山的石柱，受尽风吹日晒，让全青阳城的人都看看亵渎神灵的代价。扒光衣服，受尽风吹日晒。尔等蝼蚁，真当这3界没人能治得了你们吗？妖孽，果然是妖孽作乱！乡亲们看清楚了，这妖孽亵渎神灵，冲撞神子，才招致神灵震怒。这金矿塌方，万民遭难，全都是因为他。若不杀他，今日这青阳城就要血流成河。孽障，还不速速跪地磕头，引颈自入！我要是说不呢？那今天便是你的死期！老祖，这乞丐邪心的很，他会妖术，千万别给他喘息的机会，直接点碎了他！云鹤，别怕，一群土鸡瓦狗动不了我分毫。不知死活！当年仙君赐下绝学方寸天，不管你们到底是哪路妖邪，在这寸方天地里，所有的法术都会瞬间归零，变成废人一个。更重要的是，在这结界之内，你的那些妖祟同伴，便是寻遍3界，也绝不可能发现你的存在。今日，这里就是你这对妖孽的葬身之地。神儿，本宫方才似乎听到了神儿的声音，那般急促，那般痛心。神母娘娘，神君大人下凡不过片刻功夫，许是正在凡间寻觅佳侣，正高兴呢。罢了，许是本宫幻听。本宫交代下去，给儿媳准备的礼物可都备齐了。回禀神母，至尊灵物、仙家灵桃皆已备齐。去，把玉虚宫供奉的琼浆玉液也给本宫取来。那琼浆玉液乃是3界圣品，
一滴便可让死人还魂，起死回生。神母娘娘圣采，这琼浆玉液不仅能起死回生，更能让凡胎肉骨永葆青春，寿与天齐。神母厚恩，神君必然感念。待迎亲回归，定能早日为我神族开枝散叶，延续万载子嗣。月老，本宫不是命你在迎亲仪仗中辅佐神儿吗？为何如此狼狈的孤身折返？神母，出大事了！沈妃娘娘被沈家那群畜生刁难，神君此刻实力尚未恢复，被困矿山。什么？请神母速速前去救援，晚一步，沈妃娘娘肚子里的神子怕是就要不保了。当年这方寸天乃是我随手所创，赐给白鹤，没想到今日反倒被他用在了我的身上。哈哈哈！在本老祖的领地里，任何妖孽都是砧板上的肉，任我宰割。臭要饭的，刚才你那不可一世的样子呢？怎么妖妇不灵了？呸！装神弄鬼的东西，我看你今天还怎么蹦跶！白鹤，本尊最后警告你一次，现在收手还来得及，不然这后果你担不起。哼！我乃神君亲自点化，未来可为神君座前先秦的存在。这3件还有我承担不起的责任。行了，准备受死吧！这条捆仙绳我足足练了上百年，别说你一个小小的妖孽，就算是天兵天将也无法挣脱。不要！老祖，求求您大发慈悲，我相公真的只是个普通凡人，他只是为了救我才口不择言，他真没做过什么坏事，求您放过他吧。哟，沈云禾，你现在知道跪下来求饶了？刚才仗着这妖孽不是挺神气的吗？求老祖放过我夫君，千错万错，云禾愿一人承担。放心，你们2个妖孽都得死！白鹤，你敢！我体内的天道封印方才竟松动了一瞬，不，那不是我的力量。爹爹，我和妹妹把所有力量都借给你和娘亲了，好困啊！爹爹，我和妹妹只能帮你们到这儿了。爹爹，娘亲听不见我们说话，你替我们告诉娘亲，宝宝好想亲亲她，好想让她抱抱我们。爹爹，你要保护好娘亲，不许再让人欺负她。原来如此，方才那致命一击是我和云禾的孩子们在替他打。这怎么可能？我这一招，寻常妖孽碰到必死无疑，绝无生还可能。这沈云禾怎么连根头发都没伤着？老祖，你看我们说的没错吧？这对贱命鸳鸯都是妖孽。没错，老祖，求您速速降下神法，消灭这2个妖孽，否则后患无穷啊！宝宝，是你对不对？是你保护了娘，对不对？娘知道了，娘就知道你还没出生就这么厉害，这么懂事。什么？你肚子里的孽种在保护你？贱人，你怎么不说你肚子里才是神子啊？云禾肚子里的本来就是神子啊！放屁！一个贱人，一个妖孽，也能怀上神子？照你这么说，这普天之下所有岳父肚子里的都是神子了。老祖，这人冒充神君不够，如今竟然还要这贱人肚子里的杂种冒充神子，如此目无神明，不可不杀。放心，今日他们都得死。妖孽，在老夫的寸方天内还敢装神弄鬼，给我死！不可能，小仙明明感知到神君就在那矿山，为何玄光镜里空无一人？哼，这是有人试图强行欺瞒天道，藏匿神魂。传本宫旨意，召集10万天兵，由4大天将领头，哪怕把这人间翻个底朝天，也要把本宫的儿媳妇和神儿平平安安的带回来。谁敢挡路，杀无赦！妖孽，在老夫的寸方天内还敢装神弄鬼，给我死！这怎么可能？为何在我方寸天内，你竟然还能展示实力？方寸天，给我压！不，白鹤老祖，为什么？我夫君只是个凡人，他只是想救我。这天底下难道就没有公道了吗？还敢嘴硬！老夫修行数百年，杀过的妖孽比你见的凡人还多。这贼子是人是妖，老夫比你们更清楚。这矿山要塌了！是神子发怒，不是神君发怒了！神君要拉我们陪葬啊！大家看到了吗？神君发怒，就是因为这对妖孽夫妇，他们不仅害我神子，还要拉着方圆百里百姓一起化成焦土。若不杀了他们祭天，谁也别想活！求老祖诛杀妖孽！求老祖救我们！为什么要这样？
放开我，救救我的孩子！正所谓民心所向，今日老夫便顺应民意，不杀你这妖孽，不足以平民愤，受死吧！请神捉妖，去！不要，夫君，求求你们，要杀我，放过他！不，这股力量怎么可能？这等下品法宝也敢妄称捆仙？夫君，夫君，云禾，对不起，我绝不会再让你受半分苦。夫君，我的身体好像完全恢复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因为他们的报应到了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怎么可能在老夫的寸方天里突破束缚？说，你到底是用了什么邪术？老祖，您别被他唬住了。我看这必定是什么障眼法。您堂堂千载仙人，怎么可能不是一个叫华子的对手？没错，沈云和那个贱人刚才明明已经快要咽气了，他随手一点就能治好，这一定是幻术，大家别信他。想来也应是如此。方寸天乃神尊所赐秘法，怎可能轻易便被破解？老夫修行1000年，降妖除魔无数，还从未见过你这种邪气凛然的术法。你这邪物，还不速速现出真身！真身？白鹤，你真的要验本尊的真身？既然你这么想看，那这后果你且受着。哼！既然如此，今日便让你见识见识何为真正的天威。哼！天法无疆，万妖躲让，现行！300年积炼的陈尾，在你手里竟被用得这般不堪。本尊念在你当年尚有一丝仙缘，且今日不知情的份上，饶你一命。若再不收敛，别怪本尊让你这1000年的修行化为泡影。该死！这妖孽的法力近似远在本老祖之上，若是再这样下去，恐怕这1000年的名声都要在这毁于一旦。你这妖孽能接下老夫的陈尾，法力的确不测，但你可知晓我背后之人是谁？哦，说来听听。哈哈哈哈哈！哼，说出来怕吓死你。那位可是4海8荒的共主，3界6道独尊的神君，在那位大人面前，你这点微末道行不过是萤火之光。哦，看你的样子，似乎很崇敬那位。废话，1000年前那位不过随手一挥，便点化老朽从一只野鹤化了人形，与我修行，甚至允许我未来进入天庭，成为其座前先秦。哦，只是座前先秦吗？废话，能够侍奉那位一息一瞬，都是旁人几辈子不曾修来的福气。我能长治左右，已经很满足了。好，那你知道他长什么样吗？好，那你知道他长什么样吗？哼！神君真容，岂是我等卑贱精怪能够亵渎的？1000年前，老夫在7年前跪地叩首，已是此生最大的荣幸。今日地动频频，定是你这妖孽冲撞了神君，引来天怒。不过上天有好生之德，且今日乃是3界1等1的大日子，我若把动静闹大了，惹得那位不悦，便得不偿失了。所以老夫可以饶你一命。老祖，这妖孽毁了您的法器，还在这矿山上公然挑衅您的威严，您怎么能就这么轻易放过他们？是啊，老祖，放虎归山，后患无穷啊！老祖大人，您可是半仙之躯，这种在这讨生活的烂乞丐，您还不速速将他正法，更待何时？闭嘴！你们这群没脑子的蠢货！本老祖做事，什么时候轮得到你们这群凡夫俗子来指手画脚？再敢多言，老夫先收了你们！只要你将你妻子肚子里的孽障刨出，让这妖孽血脉彻底断掉，我便饶你一命；如若不然，老夫便请下神雷，将你们挫骨扬灰。本尊要是说不呢？妖孽！老祖大发慈悲，放你一条生路，你不赶紧磕头谢恩，竟然还敢挑衅！你真当老祖是摆设吗？孽障！你可知老夫刚才所说的3界1等1的大日子是什么吗？哦，你且说说。今日乃是9天之上那位至高无上的神君下凡娶亲的大喜日子。
届时神君神威将笼罩整片青阳城，一切妖邪都将无所遁形，到时候便是你们一家的死期。哦，你连这都知道？那是自然。实不相瞒，老夫与神君大人的关系那可是好得紧，否则我今日又怎会出现在这青阳城中？你这乞丐既然懂点妖术，今日突然来此闹事，想来是为了明日神君娶亲，妄图分一杯神界灵气的事情而来的吧？本尊娶亲是神界机密，除了龙宫地府之外，从未宣扬。看来本尊身边除了吃里扒外的东西，老夫劝你趁早死心。神君乃是四海八荒之主，三界独尊，你这种阴沟里的老鼠，绝不可能糊得过他的神眼。等明日神君真身降临，老夫定要当面呈报这矿山之事，让神君亲手将你这亵渎他的妖孽打入无间地狱，永世不得超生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本尊便在这儿等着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本尊便在这儿等着。混账东西，老祖已经给出选择，你这不知死活的贱种，竟然还敢蹬鼻子上脸！哼，罢罢罢！直到此刻依旧冥顽不灵，真当老夫这千年修为是摆设不成？给我死！白鹤，你可还记得，你这个名字究竟是谁给你起的？你怎么可能知道这件事？那是神君。多谢神君救命之恩，点化之恩。无妨，相逢便是有缘。本尊再赐你法名白鹤。本尊给你活路你不要，偏要选这条死路。你是神君？我竟是在七天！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小的该死，小的罪该万死，求神君饶命，求圣君饶命啊！老祖大人，您这是做什么？您可是未来神君座前先秦，就算您一时不察打不过这邪祟，也不必如此。闭嘴！你这个有眼无珠的蠢货，想死不要拉着我！老祖，你们根本不知道这位到底是什么人，那是你们这辈子不永生百世都招惹不起的存在，还不快速速跪下磕头认错，求神君恕罪！小的愿散尽千年修为谢罪，只求神君给一条活路。夫君小心！什么？娘子，你不能死啊！你要是死了，你肚子里的神子怎么办？我还指着他一飞冲天呢！救我！我还怀着神子，我是天命之女，我不能死。沈云河，你快救救你姐姐！你夫君不是会法术吗？他能把你治好，肯定也能救你姐姐。你快求求他啊！救人？刚才你们还想杀我们全家的，怎么这么快就忘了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见死不救，那可是你亲姐姐。自作孽不可活！你这个没良心的畜生！你们沈家白养你这么多年，那是你亲姐姐，你们身上流着一样的血，你的良心都被狗吃了吗？我也是她亲妹妹。刚才你们对我们一家喊打喊杀，要把我们挫骨扬灰的时候，你霍真山，你沈曼可曾有过一点点良心？贱人！既然你不救，那我就拉你一起陪葬！我打死你这个孽状！夫君。阎王身边的巡界使者，神君今日大婚娶亲，本座奉阎王之命，特来凡间给未来的神妃娘娘送上贺礼。原来是丰都的贵客，不知使者给那位神妃大人准备了什么好宝贝，小的也想跟着开开眼。神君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尊上是想继续隐匿身份？哼，丰都的神物也是你一个卑贱凡人配打听的，滚一边去！哼。白鹤，你瞧瞧，这臭乞丐果然就是个会点邪术的凡人，地府使者根本不认识他。我看你这千年修行真是练到狗肚子去了，竟然被一个凡人吓成那样！你蠢货！那使者大人可知道
那位高高在上的神妃娘娘究竟是哪位奇女子？本座自然知晓。少主说了，那位神妃乃是这青阳城中沈家的姑娘。沈家的姑娘，定了，一定是沈曼。老祖，您听见了吗？沈妃就是沈曼，她肚子里怀的不是妖孽，是真正的神脉。陆彦慈、沈云和，你们这两个贱人死定了！你们得罪了沈妃，等着受死吧！沈曼，你确定她就是那位大人要娶的沈家姑娘？对，就是她。沈曼既是沈家的嫡长女，而且小道方才拼了性命测算出她肚子里已经怀了9000年难育的神子。除了她，这青阳城还有谁配得上神妃之位？我主阎王为了庆赦神君明日大婚，早已将沈家人一夜撕碎，以求神妃一家跳出轮回，与神同寿。本座方才查验，沈家这个叫沈曼的，确实已不在3界6道之外。看来她果然就是未来的神妃娘娘。你确定你要找的是她？本座代表分都办事，什么时候轮到你一个卑贱的凡人来质疑？看见了吗？我果然是天命之女。我是未来的天庭神妃沈云和，看到了吗？这沈曼早已嫁作人妇，你确定她会是天庭神妃吗？什么？哼！神君大人娶亲，何须管她是否嫁人？这3界6道，谁人会说半个不字？没错，既然神君大人能够看上曼曼，那是我霍家几辈子修来的福分，自当享受。你放心，真山，我到时候定会让神君大人好好补偿你的。我就知道曼曼对我最好了。使者大人，您看。这神妃夫家都愿意，旁人还能说些什么？您别理这个臭乞丐，他刚才还妄图用邪术冒充神君，简直是狗胆包天！原来是个臭乞丐，真是晦气！使者大人，这身份非同小可，您要不要再仔细看看那位沈二姑娘？白鹤，你是觉得本座连生死簿都会看错吗？还是说你在教我封都做事？沈家贵女沈曼既是未来神妃，臣等拜见神妃娘娘。我等拜见神妃娘娘。神妃娘娘千岁千岁！沈云和，你这个烂命的贱人，还有你那个臭乞丐！等大婚之时，我定要让神君亲手将你们剥皮抽筋！使者大人，神妃娘娘虽然身份尊贵，但肉身刚才被那乞丐的邪术重伤，恐怕熬不到大婚。还请使者大人施展地府灵药，救一救神妃呀！既然是神妃，本座自然不能见死不救。待本座看看，这肚子里那神子到底是什么模样。这肉身伤得太重，心脉已断，反正也死不了。等神君降临，自会出手救下你跟你腹中神子的。不要！我等不了，太疼了！使者救我，求你现在就救我！云和，我的亲妹妹，我可是你在这个世上唯一的亲姐姐。你父君既然能将你救活，为什么不能救我？难道你真的这么狠心，眼睁睁看着我在这受尽折磨去死吗？你还有没有良心？姐姐，你可真是贵人多忘事。方才你还说与我不是姐妹。云和终究还是太过善良。让他吃下吧。那是可以活死人肉白骨，凡人吃了得道升仙，仙人吃了修为大涨的9转金丹。这是……你这个臭乞丐，竟敢拿你身上搓下来的泥垢侮辱神妃娘娘！你这个臭乞丐，竟敢拿你身上搓下来的泥垢侮辱神妃娘娘！也是，连丰都使者都没办法。你随手拿个泥丸就有办法了？你把地府当什么了？还是把自己当成大罗神仙了？就是沈云和，瞧瞧你嫁的这个烂乞丐，拿个泥丸就想救命，这分明是在耍我们。曼曼都成了现在这个样子了，竟然还想再羞辱他一番。陆彦慈，你不救就不救，何必如此来恶心人？我就算死，也绝不吃你这种下贱东西给的施舍。你们这群蠢货，根本不知道这是何等至宝！传说中连神魂俱灭之人都能瞬间复活，平添万年修为的神物，我的是我的！不，那是我的金丹啊！
你这畜生，还我成仙之机！我这是怎么了？啊，我能说人话了！神迹，真的是神迹！我要成神仙了吗？只要吃下那颗金丹，我也能长生不老。夫君，这……哼，这就是本尊一直想要守护的人间，真是无药可救。我的啦！那地上肯定还有金丹的残渣。都别抢，那是我的！陆彦慈，为什么你不直接给我？给那白痴老道，那宝贝本来是我的，那是我的，你为什么不直接给我？好妹夫，既然你能拿出一个，肯定还有，对不对？你再给我一个，我马上就是神君的神妃了。等我明朝飞升，一定记得你的好，保你一世荣华。本尊手里就那一个。偷的！你手里的金丹是偷的，对，一定是偷的。这仙物珍贵无比，连防毒使者都没有，他个臭乞丐怎么可能会有？这肯定是他潜入天庭偷出来的。我是神妃，我能感应到，快把他抓起来！等神君下凡迎娶我进门之时，我一定定要治他的死罪。沈曼，你够了！刚给你的时候你们自己不要，现在知道是仙物了，又来摇尾乞怜。现在金丹没了，你为了脱罪，竟然诬陷我夫君，你简直恶毒到了骨子里！就是他偷的，防毒使者都没有的东西，他一个乞丐怎么会有？你们偷了神君的东西，神君马上就要来抓你们下地狱了！言之有理，区凡人绝不可能拥有神界金丹。你这乞丐敢盗取神物，罪不容诛，去死吧！保护神妃娘娘！天火，看见了吗？天火降临了！被神君知道这个逃犯的偷了金丹，降下神罚要烧死这两个贱人。没错，刚才要不是分都使者大人神威盖上护住大家，咱们早被这贼人连累死了。大家快看啊，这就是偷盗仙物的下场！这个畜生不仅害了自己，还要害得咱们全城跟着遭殃！打死他，替天行道！陆彦慈，本使早就看你不顺眼了，区一介凡民竟敢偷窃神界仙物，我看你是嫌自己命太长，迫不及待想去我丰都报道了呢。你不是神君，神君金身不灭，根本不会惧怕这天火灼烧。你刚才挥袖灭火，分明是用了什么抵挡神火的阴毒邪法！杀死他们！拜托老祖，使者大人，快杀死他们！只要这两人一死，明日我封为神妃，定带你们一起飞升成仙。这一次，换我来护着我的夫君。逆子，你这个逆子！父王好不容易向神母娘娘请旨，让你下凡教训教训那有眼无珠的一家子，你怎么往神君和神妃头上喷火的？你想让我龙族灭门吗？对不起，父王，我今天辣椒吃多了，嗓子眼里冒火，一时没压住火候，歪了一点点。吃，你就知道吃！这事要是让神母娘娘知道了，你就得端上神君的餐桌了。罢了，有温都那群蠢货在，你犯的错误不算大。本王亲自下凡去收拾烂摊子去，顺路还得告诉阎王一声，免得酿下大祸。白鹤，刚才你还跪在本尊脚下，磕头如捣蒜，求本尊饶你一条狗命。怎么，这天火一降，又给了你对本尊喊打喊杀的底气？
摇摆不定，见风使舵。白鹤，你这一身千年修为，莫非全都修到了这墙头草的功夫上？你这妖女休要血口喷人！她绝不是神君。神君？哈哈，真是滑天下之大稽！神君大人此刻正在迎亲的路上，怎会脱离队伍提前降临？更别提这小子还是个连饭都吃不饱的臭乞丐。你们真的确定要对本尊动手？哼，废话，前来受死！你们为什么要这样咄咄逼人？我们一家人究竟做错了什么，要让你们百般羞辱？做错了什么？你们一家乞丐原本活在世上便是浪费空气，可你们竟还敢亵渎神君，亵渎神子，杀了你们本就是替天行道。夫君，都怪我，是我连累了你。没事，这世间没人伤得了我。夫君，你实话告诉我，你该不会真的冲撞了神君吧？若是真的要遭天谴，你记得我们一家人生死都在一起。傻瓜，放心吧，你的夫君就是天，天怎么会遭到天谴呢？大胆妖孽！你竟敢说出如此大逆不道的话来！我方才不过是认错了人，你竟敢借坡下驴，自称为天！哼！你在这凡间冒充神君，冲撞神子，搅动青阳城不得安宁，此等滔天之罪，待会儿神君真身降临，100条命都不够你死的！哦，你们就这么自信？本尊今日一定会受罚。嘴硬！你这臭要饭的，死到临头竟然还敢嘴硬！放心，现在就算你跪下求饶也来不及了，你就等着迎接神君大人泼天之怒吧！沈云河，看看你嫁的这个好男人，不仅是个烂命乞丐，还是个招惹天谴的丧门星。得亏把你赶出我沈家了，否则你这种贱人留在沈家，我沈家也得受你连累。差点忘了，还有族谱！我要将你踢出族谱，等你死后，你便是无根之鬼，连个收尸的人也没有。我要将你踢出族谱，等你死后，你便是无根野鬼，连个收尸的人也没有。沈妈，你我一脉相承，你真的就这么恨我？恨到连最后一点血脉亲情都要亲手斩断吗？哼，你也配让我恨？克死亲爹的扫把星，现在又带个乞丐回来作乱，说不把你踢出去，难道等着你把全族都害死吗？去，把沈家的族谱给本神妃拿过来。好，既然你们沈家容不下我，那从今往后，我沈云河与沈家恩断义绝。我不是沈家人，也再不欠沈家半分。没事，既然他们不要你，那这天下，本尊亲自给你。算算时间，也该到了。夫君，什么该到了？给你的交代。听见了吗？神君带着仙界众神来了，陆燕慈，这下你死定了！我就不信这天下的神都是不讲道德、不讲礼义廉耻的。我相信神君一定能看清善恶，为我夫君做主。无知妇人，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！神君乃是3界至尊，岂会管你们这些卑贱如蝼蚁的凡夫俗子死活？在神眼中，你们不过是祭天的牲畜。就是，等神君圣驾彻底降临，第一个就拿你们这一家扫把星开刀祭天，你们就等着神魂俱灭吧！
圣驾亲临，快跪下！统统跪下！统统跪下！龙王大人，阎王！天哪，老朽竟能在此见到2位尊神圣驾！这群刁民竟敢让神君和神妃受如此大辱，龙王今日定要让他们知道什么叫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！起来吧！龙王大人，阎王大人，小人有天大的要事禀报，这人间出了个胆大包天的祸害。哦，是吗？你说。龙王大人，请看，就是这个妖孽在人间横行霸道，欺压百姓，不仅胆大妄为到冒充神君圣颜，还冲撞了神妃腹中的神子，甚至伤害神妃，导致神妃现在肉身重创，命悬一线呐！你说他冒充神君？没错，他本是个乞丐，为了冒充神君，偷了戏服，偷了9转金丹，请大人明察，务必将这贼子挫骨扬灰。你别说，他跟咱们神君确实很像。求龙王大人，少主明察，我夫君绝没有做过任何伤天害理之事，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我性命。他不是妖孽，他是这世间最好的人，求求你们饶过他吧。燕慈，等等，你说神妃娘娘受伤了？是，小女子沈曼便是那被神君选中的神妃，刚才被这妖孽震伤了心脉，大人您可要为我做主啊！阎王大人，神妃娘娘腹中还怀着尊贵无比的神子，可这个卑贱的烂乞丐竟敢用邪术打伤娘娘，求阎王降下明火，将这贼子碎尸万段！求龙王、阎王大人明察，我夫君只是个为了活命才苦苦挣扎的普通人。他这一生从未害过人，千错万错都是民女一个人的错，我愿意替他接受一切惩罚，求求你们放过我夫君。好孩子，虽是凡人之躯，却有一颗连神都未必拥有的赤诚之心，这才是本宫梦寐以求的好儿媳。孩子别急，婆婆这便亲自下凡为你撑腰。千错万错都是民女一个人的错，我愿意替他接受一切惩罚，求求你们放过我夫君。沈云河，本王问你，你夫君不过是个食不果腹的乞丐，无权无势，你贵为沈家2小姐，当真肯为了这样一个贱民去死？哎呦，龙王大人，您有所不知，这个贱人，他爹原本是个贪官，早就被朝廷斩首了，他自己也是个没人要的扫把星，只能自甘堕落，嫁给一个要饭的。这种烂货丢尽了我们沈家的脸，我早就将他赶出我沈家了。你说什么？你确定你便是神君选中、受3界敬仰的神妃？自然，除了我这天命所归的沈家长女，这青阳城还有谁配得上神君？我肚里怀的可是神子，未来的3界至尊。这么说，你们2个都是沈家女？不，我已经不是沈家人了。就在刚才，我已被逐出沈家族谱，生死祸福皆与沈家无关。你说什么？赶出沈家还不够，还要逐出了族谱？当然是真的，这种烂货留着岂不是败坏我沈家门风？未来我飞升仙界，还如何让3界众生心服口服？尤其是这个死要饭的，穷得叮当响，还品行败坏，偷盗仙物，冲撞贵人，何该被千刀万剐？是神母娘娘，娘娘奉驾降临，3界同会，四海共庆啊！拜见神母娘娘。是你说他品行不端？禀神母，这个下贱的乞丐胆大包天，冒充神君，甚至潜入神界，偷到了天上的9转金丹，那是重罪啊！是啊，神母，小人亲眼所见，这贼人手里确实有金丹。没错，这种贱民不杀，何以正天条？那金丹何其稀有，连我这未来神妃都未曾享用，他随手就拿了出来。
结果被一只野狗给叼去吃了。那狗现在都飞升成仙了。神母，您一定要将这小偷剥皮抽筋。这金丹果真是仙物，相公，你怎么可以偷到如此重宝？完了，这次是真的难逃一劫了。仙丹，这就是传说中的仙丹，仙人显灵了。对，就是此物，那乞丐就是偷了这宝贝。神母，您带这等至宝降临，莫非是要赏赐给我的？赏你？你也配？这些是本宫给儿媳妇准备的见面礼。什么？神母您弄错了，我才是神妃啊！哦，你是神妃？是，我是沈家长女沈曼，丰都使者亲口认证，我肚子里怀的可是千年难遇的神子啊！既然你说你是神妃，怀了神子，那你可见过神君？神君统领3界6道，日理万机，我自然没能见过。那你又是如何怀上神子的？算命先生说了，神子是转世之身，投胎于我肚中的。你可真是本宫的好儿媳呀！好，你可真是本宫的好儿媳呀！谢母后认可。夫君，你还笑？神母娘娘降临，若是追求起盗宝之罪，这可怎么办啊？不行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能让你因我而死。一会儿你就说是我偷的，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傻瓜，直到这个时候还一心想着护着我。放心吧，从今往后，这3界6道，只有我护你的份儿。行了，快起来吧，别跪着了。谢母后恩典，儿媳妇就知道您最疼我了。不过儿媳妇身受重伤，怕是得先吃一颗金丹，才能起身侍奉您老人家。本宫问你，神君如果是乞丐，你还会嫁给他吗？神母您真会开玩笑，神君乃是3界之主，万神之尊，怎么可能是那种下贱肮脏、浑身发臭的乞丐？若真是乞丐，我沈曼便是死也不会多看一眼。沈曼，本宫问你，在你心中，这3界至尊的神妃应当是一个什么样的女子？那自然是像我这般身份尊贵、身怀神种且能识破妖邪的奇女子。只有我才配得上神君大人的万载宠爱。哼，不瞒诸位，本宫此次亲身下凡，确实是专门为了接我那受尽委屈的好儿媳回宫。这些珍宝皆是本宫为她准备的。真的吗？母后，这些都是我的。没错，是我的，这些全是我的。我怀了神子，我就是未来的神妃，这些宝贝何该都归我？神母英明，沈姑娘天资卓绝，确实是神妃的不二人选。我就知道，我金某人这辈子算命没错过，沈曼姑娘就是天命所归的神妃。娘子，你要是升天成仙了，我在这人间怎么办？放心，我既当了神妃，随随便便给你封个移山填海的官位，还不是手到擒来的事。之前怎么没感觉到这丫头竟如此可爱？沈曼，你就这么确定那个被本宫钦定的儿媳真的是你？当然，母后，普天之下除了我之外，还有谁能够有此如行？您还是赶紧把这个偷盗仙物、冒充神君的臭乞丐处死了吧！这种下贱的东西，一看就是有爹生没娘养的野种。他在这凡间到处坑蒙拐骗，肯定是家里长辈死绝了，没受过半点家教。没错，有其子必有其父母，这乞丐的爹娘必定也是那偷鸡摸狗、脚底生疮之辈，否则如何生出这种丧门星来？没错。照我看来，那贱人肚中的孩子也该打掉，免得再生出这般肮脏的子嗣，脏了这朗朗乾坤。你们这群凡尘蝼蚁，当真是该死！多少年了，母亲竟被一群凡人气成这样。神母息怒，莫要为了这几个罪障气坏了神体，不值当啊！你们住口，不许再辱我夫君。他正直善良，甚至愿意为了救我倾尽所有。我相信我那未曾谋面的公公婆婆，一定是这世间最慈悲、最正直的好人。好孩子，在不知本宫身份时，竟能如此维护，这不仅是神儿的福气，更是我神界的福气。沈云禾，你这个下贱胚子，你已经被赶出沈家，连沈家的一条狗都不如，就该立刻在姑奶奶面前消失。你说，她不是沈家的人了？
你说他不是沈家的人了？禀神母，我已将他从族谱除名，沈家只有我沈曼一个高贵血脉，只有我才配得上神妃之位。既然提到了身份，阎王，把地府生死簿拿来。本宫要亲自验沈家族谱。沈曼，你确定要赶尽杀绝？确定。我沈氏乃是名门望族，怎会留下败坏门风之女？母后，不知您为何动怒？蠢货！你可知沈家满门为何能超脱6界，寿延1000载？你可知沈家满门为何能超脱6界，寿延1000载？自然是我被神君看上，并且怀有神子。胡说！神儿怎会看上你这种心肠百毒之人？更何况你已嫁作人妇，神儿又怎会去跟一个凡人争风吃醋？母后，你说什么？难道我肚子里的不是神子？不要叫我母后！你沈家可以鸡犬升天，确实是因为本宫儿媳，但绝不是你。阎王，沈家也没资格再受此恩惠了。凡是沈家族谱上的人，名字全部打回地府，通通下地狱去吧！是神母娘娘。臣还查到一名沈家人名字被剔除。沈修姐，爹，沈修姐，不怎么可能！你们想干什么？生死不明落，魂归丰都，自然是来抓你的。不，我是神妃，我肚子里有神子，你们抓错人了，去抓沈云河！哼，你是神母娘娘钦定的亡魂，我等怎会抓错？慢着，先别抓。我就知道了，母后，你刚才是考验我，对不对？闭嘴！本宫留你，要让你睁大狗眼看清楚，本宫真正的儿媳是何等风华绝代。儿媳？神母叫谁儿媳？云河还愣着干什么？母后在叫你呢。什么？神母是在叫我？相公他不是乞丐？不，这不可能。云河，我的好儿媳受苦了，快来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他竟然是神君！沈云河是神母儿媳，陆燕慈那个臭乞丐是神君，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云河，你为了我而受尽屈辱，今日婆婆送你第一个惊喜。父亲，河儿，为父竟然活过来了！本宫已查明，沈家沈修景为官清廉，赤胆忠心，所谓贪污之罪，皆是奸人陷害。今日本宫亲自为沈家平反，复其忠魂，赐其长生。我就知道爹爹是被冤枉的，我不服！沈云河那个贱人凭什么？她嫁给乞丐怀的也是野种，凭什么她是神妃？凭什么？就凭她明知我儿是乞丐，仍以命相护，不离不弃；就凭她在这矿山受尽凌辱，依然挺直脊梁；就凭她腹中所怀，乃是神界9900代单传，至今从未有过的双生神胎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算命先生明明说神子在我肚子里。你还好意思说？我耗费10年阳寿才算出沈家当初神子，你骗我说在你肚子里，否则我怎么可能得罪神君？你个骗子！你害死我了！
够了！沈曼，你构陷叔父，诱骗云禾嫁入破庙，将她发配金矿做苦役，诬陷她偷金，用夹棍废她双手，强灌堕胎药，甚至要将她五马分尸。这一桩桩一件件，你说本尊该如何处置？云禾，姐姐错了，求你看在我们从小一起长大的份上，饶了我吧，饶了我，我给你磕头了。沈曼，你陷害我爹的时候，想过饶他吗？你要打掉我腹中胎儿的时候，想过饶我的孩子吗？若不是夫君赶来，我和孩子早已死在你手里了，你让我如何饶你？母后，请为儿臣与云禾主持公道。阎王听令，臣在。将沈曼、霍震山、沈承茂三人打回生死簿。沈曼，削去人籍，打入阿尼地狱，受烈火焚身300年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我不要下地狱！云禾救我！云禾！这乞丐居然真的是神君！我不信，我不信，一定是幻术！沈云禾这种贱人，怎么可能嫁给神君？他要是神君，我算什么？我算什么？神母娘娘，我等虽然错认神君，酿下弥天大祸，都是为了神君，为了三界呀！哼，您不能罚我，否则难挡天下悠悠众口。好一个为了三界！你若说你守护人间朝廷1000年，我或许还能看在如此功德的份上，饶你一命。可直到此刻，你竟还是如此嘴硬，不杀你，怕是难平人神共愤了。小红龙，之前搞砸了，这次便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小神知罪，小神这就办，马上就办。哼，老龙王，你这龙子好可爱的小龙，你这龙子倒是不错，我看就让它飞升天界，未来做我神孙的护道神兽吧。多谢神妃栽培之恩。神君饶命，神母饶命啊！小禾知错了，千年的修为，千年的修为啊！谢神母不杀之恩，念你守护人间朝廷1000年，也曾有功。今留你一缕残魂，贬入凡间，重新投胎做人。若来世再犯，定叫你神魂俱灭。神母饶命，神君饶命！你说神子在沈曼腹中煽动百姓设下杀阵，差点害死本尊妻子与未出世的孩子，你还想活命？小人知罪，求神君大发慈悲。方才我跪地求你，你说我们是贱命鸳鸯，要让我们神魂俱灭。现在轮到你自己了。阎王听令，臣在。此人本该打入18层地狱，永世不得超生，但本宫改主意了。我没死。阎王听令，臣在。分都之地，归墟之眼，可还有空缺？回神母，东海归墟海眼，乃三界浊气汇聚之处，需以活人填之，方能镇住海眼，万年不崩。前任300年前化为白骨，正缺一个替补。很好，
将他打入归墟海眼，以不死之身填海。他要永生，本宫便给他永生。不，我不要填海，我宁愿下地狱，我宁愿魂飞魄散，求求你们杀了我！这便由不得你了。你们不能这样！我不去海眼，那里暗无天日，那里连鬼都活不下去。我不要永生，我不要永生，我不要！你算命算了一辈子，可曾算到，你最终要填海万年？孩子，你觉得这个处置可还满意？谢婆婆为我和夫君主持公道，此人害人无数，若只是杀了他，反倒便宜了，让他在海眼之中永世承受无尽黑暗与海涛侵蚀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，这才是他应得的下场。好，这才是本宫的好儿媳，恩怨分明，不滥慈悲。填海眼，哼，那可是三界最苦的刑罚，死不了，逃不掉。活该！敢对神君和神妃下手，便是死10000次也不为过。算命先生，你害了那么多人，最终却用你的永生镇守海眼，护佑苍生，这也算是一种赎罪吧。他填海万年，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这便是天道好轮回。好妹夫，我的好妹夫，都是沈曼那个贱人逼我的，我早就看不过去了。求您看在我好歹也是您姐夫的份上，饶了我这条狗命吧。你在矿洞里对云禾动手动脚的时候，可曾想过他是你的小姨子？我该死，我罪该万死。云禾，求你大发慈悲，饶我一条狗命，我给你当牛做马。我不需要你给我当牛做马，我只是很好奇，你到底为什么觉得自己可以对别的女人为所欲为的？婆婆，儿媳想替她求个情。云禾，我就知道你还是心软的，我就知道。我求你饶她不死，我要她活着，我要她活很久很久。但从今往后，任何女子都不能再碰她，但凡她动一丝一念，身体便如万蚁噬骨，痛不欲生。她当初诬陷我偷金子，那便让她从今往后手里再也拿不住任何值钱的东西。但凡触碰金银财物，手掌便如火焚刀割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好孩子，说下去。他在金矿欺压过监工，那便让他从今往后在这金矿上当最底层的苦印，与那些他曾欺辱过的矿工同吃同住，同工同酬。矿工吃多少，他便吃多少。不，沈云禾，你不能这样！我是刑部尚书的儿子，我是锦衣玉食长大的，我怎么能跟那些下贱的矿工一起挖矿？你不如杀了我！你方才不是说愿意给我当牛做马吗？怎么？当牛做马都愿意，挖矿就不愿意了？神儿，你觉得呢？云禾的处置，便是本尊的处置。阎王听令，臣身在，免其死罪，赐其长衫，于其体内种下禁制，此生不得近女色，动念则万蚁噬骨，将其贬为金矿苦役，永世不得脱籍，若有违逆，加倍惩处。臣遵旨。我不要长生，我不要！不让我摸金银，却让我挖金矿！不，你们不能这样！啊！你们对我做了什么？你若安分守己，倒也不会发作；让我动念若贪财，哼哼，你会想念地狱。拖下去！我不服！我不服！你们不得好死！沈云禾，你不得好死！今日之事乃沈家内乱，与尔等无关。然尔等方才对我儿与儿媳喊打喊杀，此罪不可不罚。饶命！神君饶命！有眼无珠！婆婆，这些矿工都是被沈曼和那算命先生蒙蔽，并非存心要害我们，求婆婆饶了他们吧。好孩子，你受了这么多苦，竟还替他们求情。儿媳也曾是他们中的一员，知道普通百姓活着有多难。他们只是太容易被骗了。好，既然神妃开口，本宫便从轻发落，青阳城百姓罚3年赋税减半，以示惩戒。金矿矿工
每人发10两银子，放归回乡，永不得再为奴役。谢神妃娘娘大恩大德，我方才还骂过神妃，我该死啊！大叔，您快起来！大叔，您快起来！使不得，娘娘这啥晓得了？之前霍震山都诬陷我偷金的时候，只有您哪怕挨打也愿意站出来为我说情，这份恩情，我沈云禾记一辈子。我不过是看神妃大着肚子还要挨欺负，实在看不过眼，哪敢承娘娘一生恩情啊！夫君，你说了算。周叔，这金矿是霍家的，现在霍震山已伏法，金矿便归您了。娘娘，您是说让老奴一个挖矿的粗人管金矿？当然。多谢娘娘。您不用谢我，这是您应得的。10万年了，诸位同僚，你们可得为小神作证啊！整整10万年了，这根红线都快被自己盘出包浆了。小神险些以为这桩差事要断送在老臣手里，老脸都要丢尽了。行了，知道你辛苦，赏月老1000年修为，在此仙酿百坛，等到你这10万年的辛苦钱了。多谢神母。神君殿下，这红线既已动了真情，那可是3界6道最稳的结，解不开了，再也解不开了。恭迎神妃娘娘！恭迎神妃娘娘！本宫的儿媳自然要配3界最盛大的排场。今日之后，9重天就是你的家。谁若再敢让你受半分委屈，哪怕只是一个眼神，本宫定先打断他的神骨，灭了他的神魂。从今日起，见神妃如见本尊，违者剔除仙骨，永坠畜生道。若他有一丝差池，本尊拆了9重天，让所有人陪葬。闭嘴，别吓着我儿媳！快，去将玉虚宫存了10万年的那3滴琼浆玉液温上，给本宫的好儿媳备着。那可是保命强根的东西，一滴都不许剩下。是。夫君，别怕，我没事。恭喜神君，恭喜神母娘娘，是双生子。2位小殿下神光护体，生来便是天资绝世的神体呀！云禾，多谢你，多谢你还愿意留在我身边。好，好，传本宫口谕。今日起，3界同庆3日，凡间风调雨润，五谷丰登，仙界诸仙各赐500年修为。本宫的这对孙儿，生来便是这3界未来的共主。遵旨，多谢神母娘娘。好儿媳，你受累了。从今日起，这9重天除了本宫，就是你最大。谁要是敢惹你，本宫第一个废了他。母后说的对，夫人，为夫以后只听你一个人的。